我，霍星辰，从来党学武七年，我已习得绝世武功。这种大小姐一直被护在羽翼之下，完全不知道自己不会武功。老闯荡江湖，出墙不入。 霍星辰，我一定会追查。侠是师父。找出霍星辰，我一定能找出黑夜的下落。以后，好兄弟，我想要女子可以闯荡江湖。我会。你干什么？保护。小心！啊！星辰，江湖没有你想的那么简单。 以后不要再自己闯荡江湖了。我是不会放弃的。你根本就不会武功。我真的没有武功啊！原来女人一直都在骗我。这个武林充满了纷争，还有偏见。我想要这个武林变得更好。 所以我现在连武功都没有了，存在的意义是什么？一个女娲娃也想改变江湖，以卵击石，不再量力。星辰，以卵击石又如何？一次不行就十次，百次不行就千次万次。 如霍星辰，一定会创造一个人人平等的江湖。